唱呢首歌咧，就因為咧呢個係《神雕俠侶》，有冇睇過啊？阿古天樂做嗰首做嗰個《神雕俠侶》，古天樂做楊過嘛，楊過係師傅係邊個啊？就係獨孤求敗啦，聰明嘅你就知道啦，係嘛？各位準備好未？愛是愉快，是難過，是陶醉，是情緒，或在日後是作傳奇。愛是盟約，是習慣，是時間，是白髮，也叫你我乍驚乍喜。完全遺忘自己，竟可相距生與死。來日誰來問起？天高風急向上遠飛。愛是微笑，是狂笑，是傻笑，是玩笑，或是為害怕寂寥。愛是何家，是何故，在何世，又何以對這世界書中送火？誰還祈求什麼可歌可泣的結果？誰能承受後果？翻天覆海不枉最初。有你有我雪中送火，愛在迷迷糊糊從我才變開始，這浪浪漫漫舊故事。愛在朦朦朧朧前生今生和他生，他錯過了也不會知，跌落茫茫紅塵南北西東亦相依，把獨自活着滿意義。愛是來來回回，情是一時又一時，只你與我此生永不會別時。咁啊，差唔多啦，到此為止啊。